器，去用户家修理电冰箱。到楼下了，为啥没带焊接工具和打气泵？哪同行都知道原因。看到冰箱就是这个样子，上个维修工干的，心里明白咋回事了。上个修理工把线都拔了，过滤器也断开了，工艺口也打开了，10个冰箱9个漏，应该是管子漏。压缩机长时间运行不停机，最后压缩机坏了，所以首先要给冰箱打压，好判断高压漏还是低压漏，然后再换压缩机，这样才可以解决问题。但是这样下来费用比较高，多数用户不修了，所以说干维修难。毛尔牌冰箱有2个通病，第一就是高压爱漏，这是冷冻室都是旅馆也爱漏，是第2个通病。第1个通病就是高压爱漏，高压就是冷凝器，一般高压漏都是采取外挂冷凝器方法来解决问题的。所以说维修有多难了吧？用户动不动就不修，太难了。有时候上门维修说好的不修就给减修费，结果呢，有的用户少给减修费，甚至不给减修费。干维修太难了，所以一般修冰箱都是只拿一个包去，跟用户沟通好谈好价格，然后再回去拿工具，或者有车的师傅把工具放在车里。谢谢大家观看。好看。